拾好了，车子先靠在这里，去洗脸刷牙。这应该是菜场吧？哇，好多卖肉的，好多肉，好多肉。问了一下，猪肉13一斤，排骨28一斤。买了一个玉米饼，一个原味饼，一共3块5。又买了个3元的肉饼，这边美食还是挺多的。在这里又收了2个快递，猜一下。760.81万多，果不其这么高兴。好，哇哇哇！收到了，收到了。这个是22寸的，很不错，看着很不错哦。看看大铁锅新买的，这个是小铁锅之前的。吃饭了。今天不吃过。好像也有。右圈子深2000元。40钟，给你包苞米辣哦。哇，这都是好多人排队，免费还是收费？哎呀，好多人！后面有2个码，一个免费，一个5块。弄好了，下了同城 APP， 免费进啊1个人。在这里排队吧，要等上次进去的出来以后才能进。看这个是买了个保险，门票免门票，保险1万。哇，终于进来啦！哎呀，这里还拦着。往外走，桥面上单向放，不要走在这里，往前走。啊，他这边的人还没走光。那你们不想啊？是吧？边上啊，都走中间，不要靠边，都往前面走。刚刚就让别人嘛，你们不走就让别人走。来，边上都走中间，不要靠边啊，都走到中间啊。来，都走中间啊。边上往前走啊，边上往前走。小宝宝都不害怕吗？我的天哪，太晃了！啊，我真有点害怕，一个人走。对不对？哇，这下面就是河。再往下走。哇，这个桥，看，终于来上桥了。这边是这样的，然后这里有个观音阁，上去一看，刚刚过桥都快吓尿了，我去！我。这一会儿一天，一会儿出太阳，一会儿下雨，一会儿阴天，怪怪。看，刚刚从这条桥上过来的。站得高，看得远。观音吗？
好漂亮啊！人家给菩萨投红票票，我给菩萨投了一个这样的票票，我就几个1元的，给投了一个。然后那奶奶特别好，还说了一大堆祝福的话。等我有钱了再来多投吧。这边逛一下就回，还有一个人举着旗子过呢，还有这么小的小宝宝过呢。看这个下面的水，上山的10公里，走了50有5块钱，5块钱就把抱气的，一个抱过去，完了再扛着车回。对，我回家还是哎，小心啊！哪里拍过来？开始返回了。这临时防护这个网，哇，手扶的这个比较安全呀。哎呦，扶着这个不害怕。请走中间，不要靠边，注意安全，不要吵着脚走，越吵越晃。像平常走路那样走，抬2块板，大步往前走。扶着走1个板都不害怕，要是手不扶走2个板都嘚瑟。返回了，返回了。哈哈哈！还往外走啊，往外走。啊，出去了，出去了。返回的时候，啊，没有那么害怕了。自提的土豆、萝卜、黄瓜，我一个袋子装起来特别好。嗨，小狗，大狗。哇，这个像个狼一样。刚才要下雨，现在大太阳又出来了，这里好像一会儿晴一会儿雨的。我的车一直在这里等着我，我出去玩。内胎拿到了，现在离开泸定县，继续出发。我感觉这个饼挺好吃的，应该多买几个。好吃，原味的饼1块5一罐。泸定县好吃的太多了，我都走出去2公里又返回了，准备再去买点饼。这边盛产车厘子，好像还有野生菌也挺多的，应该也很好吃吧。宝车放这里了，准备再去买几个饼。这里有个农贸市场，糖吃鱼20，5条小鱼半斤，原味饼已经卖完了，还有2个原味的馒头，3块钱。展里中桥。看，哦，这里灰尘有点大哦。突然一下子风好大，突然一下子狂风吹。山岗坪游客中心出入口，应该就是这里。桥上面看面还有车呢，上面。这里好凉快。好胖的狗子，它凶不凶？自己骑自行车过来的。嗯，这里好像有个屋，那屋能住吗？那个姐姐说让我来上面。我现在好饿，我先吃一个鸡蛋。打算搭到这个屋檐下，明天再去想办法充电吧。窝窝搭在里面了，女厕所门口，这里有开水。
在这里做个饭哟，这是热水间，不是洗手间哦。黄翅鱼、葱姜还有小青菜，油。就是没有锅盖哦，到时候再买个锅盖。饭呢？